我们目前呢在公司呢是负责我们是来自联通数科啊、在公司呢是负责这个实时数据平台还有这个流入库仓的建设。今天的分享呢主要围绕以下几个方面来进行啊、其中主要是两部分吧，一个是我会对这个平台的背景做一些介绍，还有一些业务的需求和痛点，也就是在什么情况下来引出了我们要引进的派蒙这个组件啊。下面我们进行这个平台的背景一个介绍，就是大家向大家介绍一下，中国联通是在央企内就很早进行这种数字化转型的企业，联通将全国31省的所有数据进行这种集中的采集、加工、存储还有计算，然后形成统一的这种数据服务能力，然后服务上层的应用。我们平台呢是负责这个处理这个实时链路这个数据，然后提供实时数据产品。我们平台的主要数据源呢一个类是就是数据库的一个数据库的日志，还有一些用户行为，主要是用户上网行为的一些日志，还有用户的一些实时位置数据。这实时计算引擎呢主要是使用这种 Flink 来做实时处理，然后开发人员就开发 Flink Server 和Datastream 加包的程序来进行这个业务逻辑的开发。数据的处理流程呢主要是 Flink 进行实时的数据采集解析，然后用户通过这种可视化的平台来创建一些实时的计算规则，然后我们提供一些实时数据产品，然后支撑上层的业务。方便大家理解呢就举个例子，比如说这个实时订阅用户可以创建一些规则，在什么区域内，然后这些用户群来自哪里，然后它一些属性标签做一些过滤筛选，然后我们进行实时的推送，进行一些标准化场景的一些场景化营销。然后实时安全呢主要是一些在一些反欺诈或者安全的领域来使用，用户连接的一些高危基站或者有一些危险的行为就进行一些号码的关停，然后包括一些用户的实时特征和实时大屏的报表。我们平台就是一般联通的数据体量是比较大，然后我们平台日均处理的数据量呢大概是达到了2.3万亿，这些数据呢来自50多种类的数据源，然后支撑了这个20000家的这个服务订阅，支撑了内外部50多个用户来做。然后这种情况下就要求我们要建设一个能够处理海量数据，然后可扩展并且很稳定的一个数据服务平台。然后我们的平台的一个演进升级的过程呢是这样的，就是和很多企业一样，就早期呢也是采购一些商业化的产品标准的一个流平台，然后它主要的问题就是一个是黑盒出了问题，我们开发人员也没法去解决，没法开发，然后再一个它是搜狗化的，就是扩展性很差，实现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功能呢就特别的费劲。然后2019年的时候呢他们又引入了这个 Sparse Streaming 来做这个数据的处理，主要的问题呢一个时延相对来说比较高，然后对状态的支持呢不是很好，做这种复杂的计算呢就是比较困难。然后在2020年的话我们团队接手以后呢就是使用了 Flink 来做这种流失的处理，然后当时的需求呢主要就是一种就是规则的一些简单的匹配计算，然后数据的关联比较简单。随着这个业务的发展呢就是很多这种流关联和流批关联的一些需求出现之后呢，然后我们当时实现的方式呢主要就是使用 Flink 状态或者是依赖外部的数据库，这就导致那个状态比较大，然后对外部的依赖也高。最主要的一个就是存储的是割裂的，就是实时的数据和离线 Hive 的数据是分开的。然后在2023年之后呢我们就是引入了 Python 来构建这种流失数据湖，主要就是为了实现这种主题数据的关联整合，然后实现流批一体的存储，简化这个数据处理流程的这个功能。然后大家可能看到各位也都是开发看到这个时间点，就是联通怎么用每个组件就是时间特别晚，其实呢就是主要还是联通这边要求是比较稳定，像比如说 Spark 我们团队其实是在那个1.3版本的 Spark 就开始使用，但是没有到这个平台上来应用，然后当时 1.3 大概是2015年的时候就开始用，包括 Flink 也是1.7的时候就开始调研和小范围的使用，
拍蒙也是，就是在拍蒙是 TableBoss DAO 的承诺，我们就在使用，就在调研和应用，一直到它可以生产应用了，我们才大规模的去使用。然后就是什么样的需求，然后促使我们就是引入 Python 呢，来做这个业务的实践。举个例子，就是比较好理解哈，就我们每个人用手机卡啊，然后去联通呢，营业厅可能办业务，那你可能需要多种的证件都可以办，比如是身份证，然后护照，什么户口，然后一个人呢还有多张这种手机卡是吧？然后你在联通这方面，可能他想识别出来你所有的号码是同一个自然人，怎么来识别，就涉及到了多表的这种关联、整合、归集这种过程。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每个公司都要求建设用户的标签，其实就是用户维度的这种宽表。然后有我们建设这种实时的宽表，然后也有这种需求。抽取一下它共性的问题，主要一个是按用户维度或者其他维度一种实时的关联、整合、聚合，还有更新的能力。然后还有一个要求呢，就是它的处理流程是比较复杂的，有一些运维的要求，就是中间数据要可查，然后可以修正。提了一个工单需要进行数据修正的话，你就可以要在这个更改这个数据。然后再一个，它是时延要求呢，也不是秒级的。刚才说了，我们那个平台是全实时的秒级的处理，现在它这个需求呢，就不是秒级也可以，就整体的是少于20分钟，分钟级别。然后呢，所以这个也是个前提，让我们应用这个数据湖也是一个时间的前提。再一个，它要求多种服务的形式，一个是熟识数据，还有个批量的数据的分析和导出的这种能力。所以呢，我们如果使用以前的技术呢来实现呢，一个就是使用 Flink 的状态去做啊，然后就是把批数据啊，主要是 Hive 里的全量数据和实时的这个卡夫卡里的数据来做一个整合，然后在 Flink 状态里去做一个更新和关联的操作，然后中间结果还要写到卡夫卡，然后并且卡夫卡的数据还要落盘，整个这个数据处理链路就很长，你还要维护这个落盘的数据啊，所以就是存在一些问题吧。一个是实时的和这个离线的你对齐，你需要自己去写一些业务逻辑的处理。再一个状态也比较大，单个任务呢可能就要一个 TB 这种状态，然后启动耗时非常的时间非常长。再一个开发呢成本也比较高，运维也比较复杂。然后还有一种状态呢，就使用这种外部的数据库，主要是 HBase 和 Redis。这种情况呢，就是我们的流量很大，需要都去查这种外部数据库，你这个几百台机器根本支撑不了这么高的 QoS。然后再一个数据对齐比较困难啊。后来我们是调研了很多，然后就是使用了这个 Flink 加派蒙的这种方案，然后主要是看中了这个派蒙主要以下这些特点哈，一个是流批一体的这种存储，然后支持流读流写 P2P 写，然后全增量一体的消费，这个对我们的需求呢是比较关键的，然后大规模的更新它 LSMtree 这种结构呢，可以保证它这种实时更新和写入的这种能力，还有多种的 changelog producer， 你可以按你的需求去选择你的producer 类型，比如你的数据源本身就是 CDC 类型的，那你就可以做一种选择。如果你的数据源不是 CDC， 你要做增量的计算，它派蒙也可以支持生成 CDC 这种格式。还有多种的 merge engine， 主要一些去重聚合、parse update 等等，大家就可以有一些丰富的选择啊，针对自己的数据量，然后时延的一些要求，就可以做一些选择。包括新版本的生成那个删除向量的功能，它也是可以保证这种写入的代价比消耗很小，但是可以很大的程度提升这个查询的性能。再一个是丰富的生态支持，有一些组件呢可能我们没用，但大部分都用了，比如 Startup、Doris 还有 Flink、Spark 这些。然后再一个，它是开放的格式，对 OIP 支持比较好。然后它也做了很多的优化，包括 Data Scraping 还有 The Order 这种排序的数据重分布的一种优化，然后保证了它能很好的集成这种OIP 引擎。前天还是大前天，就是 SlackDB 的
也发了文章，就是他们集成这种Doris 集成这个派蒙的这个操作手册，然后8月3号吧，应该是派蒙的 Meetup 也会专题去讲这种派蒙集成这种OIP 库的一个分享，大家可以有兴趣可以去了解。然后引入了数据湖之后呢，我们的整个处理流程就是这样，一个是数据的实时入湖，一个是业务数据库，还有这个业务日志，多种消息的格式 OGD DTS， 然后有一部分是可以 Flink 去实时的解析，然后入湖，有一部分是可以支持 CDC 的这种入湖，然后在入湖之后进行这种湖表的分层建设，然后主题的打宽，然后用户的归集，最后形成一张用户宽表，然后统一支撑上层的这个业务应用。最终呢，我们平台的架构是这样，一类呢就是这种秒级的需求啊，还是极力延迟的走卡夫卡实时这条链路，但是也不是说所有的数据所有的需求都要这个实验要求这么高，分钟级别的我们就会入湖，然后通过数据湖然后分层来做这种加工处理，然后最后统一的提供服务。总的来说呢，效果呢是我们把整个的处理流程，原来的整个全实时的这条是简化了一些处理流程，包括节省了一些很多资源，整个集群现在运行也很非常的稳定，我们觉得派蒙呢是在生产的情况下是可用的。然后接下来就请我同事李振豪对这个湖仓的具体实践一些细节还有技术做一些分享啊，振豪，谢谢大家。各位专家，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我是来自中国联通数字科技有限公司的大数据工程师李振豪。那么接下来由我来为大家分享我们这边基于湖仓新架构的数据生产实践。那么昨天呢，在这个会场呢，也是各位大咖也是分享了湖仓的一个深度的使用的优化，还有计算引擎的一个深度的优化。然后呢，我们呢听了之后收获也是非常的大。然后我们这边呢，湖仓的起步呢没有那么快。然后呢，我们呢就向大家快速分享一下我们目前的一些生产实践中的一些心得。那么首先呢，就是再描述一下我们的一个业务模式。我们的业务模式主要有四种。那么第一种呢，实时订阅呢，就是说是大家这个流量包啊、加速包这种，我们可以做它给它做一个实时的产品推荐。然后呢，实时特征主要是用户特征、产品特征，还有包括网络特征，你的宽带啊、分光器这种网络的一个特征，可以做一个实时的更新。第三个呢，实时安全，就是我们的有这个算法反诈的一个算法模型，它可以监测到这种非常高疑似度的诈骗犯的这个手机号，然后我们可以给它做一个实时的一个告警甚至关停。第四个呢，就是我们实时大屏支撑这个企业的这个经营决策。然后呢，这张图呢就是我们目前这个 Lakehouse 的一个真实的一个生产的一个架构。那么从左往右看，首先呢，我们的数据呢是从关系型数据库 CDC 摄取进来，或者是海量的日志呢通过卡夫卡的方式流入进来。然后我们进入到这个 Lakehouse 当中，我们的底层的文件系统呢采用的是这种千服务器级别的 HDFS， 同样我们也有少量的 S3MIO 的一个部署。然后我们的文件格式采用的是 Apache Parquet、ORC 和 Avro。然后我们的 table format 呢，使用的是 Apache 派蒙、Apache Iceberg 和 Apache Hudi， 我们都有使用。那么本次分享呢，我们主要分享的是 Apache 派蒙那个生产实践。那么首先数据全量还原到 ODS 层，然后我们通过 Flink Circle 呢做一些简单的一些数据的清洗和一些加工之后落入 DWD， 然后我们用 DataStream API 的方式呢去做一个复杂的一个业务的一个加工和关联，然后呢结果写到 DWS 里面，最后我们提供出来这种OLAP 的这种服务，包括 MQ 的这种输出，以及这种 KV 的这种大量的点查。然后我们的全过程呢是支持这种 ad hoc 的点查、 batch 的一个分析，然后呢我们可以支持错误的一个快速的一个定位。那么 Lakehouse 架构的一个最大的优势呢，我列在了下面。前两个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它是一个湖仓数就是一个流批数据的一个一致，包括流批数据格式呢它也是一致。然后呢我们可以像传统批计算一样，它是各个环节呢它都是 dump 下来，便于你去查错。然后我们端到端的时延是可控的，达到一个分钟级的一个时延。
然后我们其实数据它的一个顺序性也是可以做到一个保序。最后一点呢，就是说我们对比传统的这种 GBDC 的数据库，它最大的一个优势呢，就是它数据的一个吞吐量和它的一个开放性是比较大的。接下来呢，就是讲一下我们这个具体的一个加工的流程。从下往上看，首先呢，我们第一种呢是这种 Hive 加 Kafka 的这种全量加增量的传统的方式。第二个呢就是 CDC 这种摄取， CDC 目前的功能是比较完备的，那么除非一些特殊的这种分库分表这种自定义的这种场景，可以做一些定制化的开发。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我们数据的关联打标和宽表的生成。最上面呢就是我们 OLAP 的一个服务，我们目前呢是部署了 Apache Doris 和 StarRocks， 这两个呢都是非常优秀的产品，他们各自 有各自的优势。然后呢还有可以通过卡夫卡的方式做一个实时的一个流出。然后呢，像大量点查的这种场景，比如说我们之前用的那个大数据防疫形成卡，这个呢，我们就是把数据写入到 Apache HBase 里面，提供一个海量的一个点查的服务。然后呢，我们联通基于 Apache StreamPark 的流式计算平台化实践，这个的话呢，我们目前纳管了600家的一个 Streaming 的作业，目前呢也是个多租户的一个生产模式。那么左边呢，就是我们这种秒级的这种实时的这种加工。右边呢就是我们这种分钟级的这种 Lakehouse 的这种 ETL 的一个加工。那么 StreamPark 它最大的优势就是说它是支持这种一键的 DevOps 流水线的一个作业模式，支持一键编译打包、发布部署、状态监控和日志告警。然后我们团队之所以引入这个 Apache StreamPark， 是我们团队的 leader 呢，他呢就是 Apache StreamPark 社区的 PPMC member， 所以说呢我们就提前使用到了这一个工具。那么它有两大优点，一个呢就是它支持这种高效的这种咖啡管理，我们叫就是说对比于传统的这个脚本加炸包加 cron tab 的这种模式，提升了我们运维同学将近90%的一个工作的一个效率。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它支持这种整个集群迁移的一个高效的迁移，我们曾经把我们的数百个这种 Flink 任务从一个 Hadoop 集群迁移到另一个 Hadoop 集群，整个过程是只用了2小时就完成，并且这个过程中没有任何报错，也没有任何数据的一个丢失。然后 StreamPark 它主要的特性列在中间，首先它支持丰富的一个管理功能，然后呢它支持一个设计了一套完整的一个作业的一个状态机，然后呢它支持故障作业的自动拉起、日志的可视化、统一的 pipeline 流水线，然后Metric 的采集，还有多方式的一个告警。下图呢是我们 StreamPark 目前实际的一个生产的一个截图，大家看这个 Streaming 作业可以非常方便的去做一个管理。然后呢我们的目前的数据量呢也是达到万亿级和这个 PB 级每天的一个数据量，然后同时我们也部署了 Prometheus 加 Grafana 的一个监控的一个体系。第四，我介绍一下湖仓的特性的一个优势以及我们的一个实践案例的一个分享。那么首先呢，大家知道 Lakehouse 的这个表呢，它主要分为两种模式，一种是 Merge on Read， 一种呢是 Copy on Write。 那么还有一种比较创新的模式呢，是这个 Merge on Write 这个模式。首先呢，它 Apache 派蒙呢，它是基于这种 RocksDB 的这个 Universal 的这个Compassion 的这个 LSM 这个架构，然后呢它的这个写的这个效率呢，当然是 Merge on Read 它是最快的，因为它每次只需要刷写增量的数据即可。那么 merge on write 这种创新的模式呢，它需要额外写这个 deletion vector 的一个文件，稍微慢一点。 copy on write 这种模式它是最慢的，因为它的写放大也是最大的，它每次都需要做 full compaction。 那么看读性能就是反过来， copy on write 呢，因为它所有文件都已经压缩成这种 L5 的这种大文件，所以它读起来的效率非常高。那么 merge on write 呢，这种创新模式呢，虽然说我们需要扫 L1 到 L5 的所有文件，但是有 deletion vector 的加速，它的速度呢还是有一个很显著的一个提速。那么 merge on read 这种传统的这种模式呢，它的读放大是比较大，因为它需要扫整个 L0 到 L5 全部的一个文件。那么 merge on write 这种创新的模式呢，它是基于这种 deletion vector 的一个加速，同时呢它也是为这个单 bucket 下的这种并行的读取以及这种 circle 的这种位置下推提供了一个可能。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说这个 Lakehouse 其实它最大的一个优势就是我们支持这种主键的这种 Absert。 那么我们说更新呢主要分为行更新跟列更新。第一个首先看行更新，我们 Apache 派蒙选择这个 Merge Engine 选择 Deduplicate， 然后 Apache Hoodie 的话就是 Payload 选择 Override with Latest。 那么这个数据可见性是比较快的，在每一次 Delta Commit 它就快速就可见了。但是额外需要注意的是，因为我们 Lakehouse 需要生成这个 Changelog，那我们无论是使用这种 changelog normalize 这种算子，
还是使用派蒙的那个lookup changelog producer， 还是我们自己用 Flink 代码去通过状态的方式去补足这个 changelog， 它都是需要额外的一个内存的一个消耗。这个当然如果我们不需要一个副 changelog 的话，这块就可以忽略掉。第二个呢就是一个劣更性，劣更性是比较重，我们派蒙呢选择 merge engine 选择 partial update， Houdini 呢选择 payload partial update， 这个数据呢只有在 compaction 之后它才可见，它这个时间延迟呢相对比较高，而且不是很稳定。我们生产观测到有些时候当 full compaction 触发的时候，它时间延迟可能会达到十几分钟的一个时间延迟，当然很正常，因为这是它的特性。第三个呢就是说我们 lakehouse 这个 compaction 还有我们这个snapshot 过期之后的一个文件的一个删除。那么第一个这个 compaction， 虽然说我们昨天提到这个 inline compaction 呢它是非常的方便，但实际我们生产使用下来呢，我们还是选择这种异步的独立的这种 dedicated compaction 的方式。那么呢它是物理上呢把这个文件的这种compaction 还有文件的这个 delta commit 去区分成两个独立的 flink 任务，也就是两个独立的线程，这样的话它互不干扰，这样的话我们文件可以快速的刷写，来保证我们文件数据可见性的一个稳定的保证。那么文件的合并呢，这个可以让它异步的慢慢去做，这个也没关系。第二个呢就是文件的删除， Lakehouse 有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呢，就是它这个 snapshot 也叫 file slice， 这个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所有的 time travel 和 data recovery 都是依赖于我们这些 snapshot， 文件只有在 snapshot 过期的时候它才会被真正删除掉。那么大家都知道对于 FS 来说，文件删除呢是一个比较重的操作。那么当这个 RPC 的峰值来临的时候，如果我们再进行大量的文件删除，那很有可能就会造成阻塞，从而被压我们上游的算子。那么我们在生产中就观测到，有些时候被压来的时候，我们看 JStack 就可以看到有大量的文件删除阻塞了这个操作。所以说呢，这个异步的文件删除呢，它是很有必要的一个设计。第四个就是我们说到 join 呢是我们流式处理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那么无论是 circle join 还是代码开发 join， 我们都去做。然后 circle join 呢，它呢 flink circle 呢，它是把这种数据流抽象成了这种 dynamic table， 它的好处呢，你就可以用 circle 的方式去操作 circle 的语义去操作这些数据流，比如说 regular join、 interval join， 大家看下面这个主流它可以去关联上面一个范围内的一个数据，这个是非常实用的。然后包括 temporal join 和 lookup join， 这些呢可以 cover 大多数主流的规范的一些场景。那么代码开发呢，我们用 Flink DataStream API， 它呢其实是封装了这些，把它封装成这种 operator 算子，然后结合这个 process function 去使用。主要目前有 join、 union 和 connect， 然后呢它呢可以覆盖更为广泛的一些个性化的一些场景，比如说我们业务中遇到的一些双流之间的一个等待，以及我们一些定时器的场景，比如说呢就是说我们需要每天零点或者每月一号去做一些处理，这个呢我们用 DataStream API 去实现。然后呢最后就是讲一些 Lakehouse 其他的一些重要的特性，就是第一个是文件的格式，大家都知道列存储呢它是更适合去读，行存储呢是更适合去写。那么阿帕奇派蒙呢目前它是支持这种分层的这种精细化的一个设计，那就是说你可以让更多写的 L0 层呢设计成行存，然后持久化的 L1 到 L5 做成列存。第二个呢就是 bucket 的一个管理，无论是 bucket、 block 还是 file group， 它都是很重要的一个 lakehouse 里面一个概念，也就是说我们在常规的 partition 下面又分成了很多的这个 bucket， 这样的话我们支持这种并行的这种读跟写，提升它的效率。但是呢如果数据量本身不大，但是呢我们又分了很多的 bucket 的话，这样的话会造成很多小文件，所以说呢我们要提前规划好这个桶的这个数量。当然就是阿帕奇派蒙目前支持的是这 dynamic debugging 的功能，但是它依赖于额外的这个 index 文件的一个支持。第三个呢就是数据的连续性，那么 exactly once 这个语义它其实是支持是可以使用这个 consumer ID 的方式去支持，就类似于我们之前 MQ 的这个 consumer group ID 的这个方式。那么它呢可以记忆这种offset 这个 snapshot 级别的这个 offset， 可以去支持一个记忆。最后一页呢就是说我们这个的一些基于 lakehouse 的一些思考。那么说一个第一个呢就是 metadata 的这个管理，无论是 snapshot、 manifest 还是 index 这些 metadata， 我们它这些都是放在 FS 上面，然后呢我们这个 table schema 呢也可以放在 FS 上面，也可以放在 HMS 上面。那么这个的话我们作为 lakehouse 的用户呢可以做一些自己的一些二次开发，
如果我们企业内部有这种企业级的数据治理的这种要求，那我们可以把这些数据采集过来做一个更好的管理。第二个呢，就是说是监控和运维的一个优化。目前阿帕奇派蒙是支持这种丰富的 system table， 但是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数据采集过来，然后再自己做一些更好的一些统计监控，来丰富我们的一个监控的一个业务。好，那以上就是我们所有的分享，非常感谢大家的聆听，请大家指正。现场的小伙伴有没有疑问的？我拿上我的这个。来，你好，老师，请教一个问题啊，因为咱们Python在大量的数据写入的时候，我们会在后台，比如说我们目前是放在 SDFS 的话，它会产生特别特别大的小文件，像你刚刚说的用异步删，但是也会对我们整个底座造成比较大的影响，像这种的话，咱们的目前比较好的解决方式是什么呢？因为我们之前其实是也是发现它会造成比较大的影响，后来的话设置成异步删除之后呢，这个影响虽然说从视觉上屏蔽掉了，然后但是会产生很多的这种小文件，它的就形成这种孤儿文件，不好去管理，这是一方面。所以说呢，它可以用它那个孤儿文件删除的方式去一个批量的做一个文件删除，就是那些 manifest 的管理不了的文件，我们把它删除掉，这是从管理的角度。那么从集群的角度，对集群造成的压力，这个我们可以通过调一些参数给它做一个优化，比如说我们调可以把桶的大小可以把它调大一些，然后我们可以把它那每次刷写的这个 write 的 buffer 的 size 可以调大一点，它默认是256兆，我们可以把这个刷写的每次把它 size 调大一点，这也是可以。然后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组件的设计， 8K 的组件那些设计，这个也是一些方式。问题二，就是我们在做Python 或者是做大框表的时候，有两种方式，一种是比如说实时的这种，把一个主题域就一个可能实时的主题，这种会比较快。另外一种就是我要把我们很多大的这种主题域打成比较大的这种框表，然后在后台做默举，用我一个框表可能实现之后，我可以服务很多后面的各种业务需求。那么咱们这边联通这边的话，目前是趋向哪种方式？比如说我各个小的这种实时比较高，或者还是以这种我可能在数据方面做成一个大的主题框表，可能我稍微慢一点，但是我后面的需求可以从中间这个层可以支撑很大的这种诉求，不知道咱们这边目前是偏向哪一种呢？好，谢谢老师。就是刚才我们云鹏老师这边分享，就是我们这边的话，数据时效性业务对我们的要求是20分钟，所以说的话，刚才说到，其实列更新，我们说就是宽表的这种列更新的话，它有时候的这个时间延迟呢，会是大于20分钟，会更长。所以说呢，我们在这块的话是比较谨慎，还是尽量让每张表的这个列的数量呢，尽量让它稍微小一点，不要做这种特别大的这种宽表。目前呢，我们是这样去设计的，对。好，谢谢老师。好，谢谢，谢谢。你好，老师。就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我刚才，在您的演讲中看到，就是您的公司里面既用了 Python， 也用了 Iceberg 和 Hudi， 就想问一下，就是在公司内部对这三个 data lock 的 format 是怎么定位的？然后如果用户要用的话，就是怎么给他们推荐选型的？谢谢。听您这个问题，感觉您应该是做这种可能是云厂商是吧？或者是给用户提供这种服务？一般来说，我们可能内部使用的比较多啊，然后呢，我们内部使用来说的话呢，就是说现在阿帕奇派蒙用的是比较多，然后的话阿帕奇 Hudi 之前是用，但是现在的话增量的一些需求我们都是在阿帕奇派蒙上，然后呢它呢现在的一些新的一些功能，就是它支持的是比阿帕奇 Hudi 看起来要更丰富一些，然后呢阿帕奇 Hudi 呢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完备的非常重的一个系统，然后之前呢我们在查错的过程中呢，也是发现它有一些这种复杂的这种依赖，我们去看，然后发现呢，其实它也不是特别好去改。就比如说跟社区说的话，它这个东西呢，可能历史性的东西，项目比较久，所以说呢，基于这些原因考虑吧。因为这个阿帕奇派蒙它的社区在中国的话，我觉得这块我们后面的话，是想用阿帕奇派蒙稍微多一些，
然后呢，昨天有一位大咖也分享到那个 Emerald 嘛，我们也可以后续可以统一用 Emerald 把它的元数据呢统一管理起来，啊，这个是可能是未来的一个方向。好，好，谢谢，谢谢。还有小伙伴有疑问吗？好，最后一个问题啊，一会儿咱们建一个那个现场群，然后大家有问题可以，我一会儿把讲师也拉进来。老师，我有几个问题啊，就是刚刚那个有一个同学他提问，然后你这边回答到你这边就是业务可以接受的时效性，端到端的全链路的时效性是20分钟是吧？因为这个 Python 它是分钟级别的那个弧仓嘛，对吧？然后这个数仓的这个模型又是分多层的，你像如果把这一整，你比如说你一张 Python 表它的时效性是几分钟，但你这你一个需求它整条链路上如果是多个 Python 表的话，那就是直接就翻倍了。那这样的话，你们对你这边的数仓就引入 Python 之后，对你这边数仓中间层的一个链路上的设计，有没有一些影响呢？因为这个是很实际的一个问题，你不可能把每个 Python 表的 checkpoint 的检查点都改成几秒秒级别的，它肯定还是分钟级别的检查点，对吧？嗯，谢谢谢谢。您说的这个我们深有同感，就是一开始呢，我们也是调 checkpoint 的时间，但是呢 ，checkpoint 的时间实际上一般来说一分钟这就非常。非常小了，再小的话呢，它这个 对这个 FS 压力也是比较大。然后的话，因为我们这个处理的这个环节呢，相对来说，比如说我们可能有，相对来说我们比如说有可能四个环节啊，或者说我们把它精简到四个 Flink 作业去做。那每个作业呢，我们哪怕比如说2分钟，然后这样的话2次得8，这样的话，总体来说的话，我们加上了自己的买点之后，我们观测从起到始的一个数据的时延呢，还是基本可控在10分钟以内。然后呢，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选用的还是行更新，我们呢尽可能的让上游把我们这个字段都丰富起来。如果你要做列更新的话，那么这个时间绝对是控制不在20分钟以内。就是说列更新它那个 partial update 那种引擎的方式的话，它只有 compaction 数据才可见的话，你来一个 full compaction 那直接是30-40分钟过去了。所以说呢，就是跟您说，就是一个就是选用行更新，尽量让上游把你的数据补全，中间呢自己做一个状态大一点没关系，把信息存一下，然后 checkpoint 的时间呢还是不要太短，1-2分钟差不多，然后呢调一调应该还是可以的。